说明五度均应以智慧摄持，且每一列均是以相同宽度，即表示法无高下，法法平等，圆融无碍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今日到场同业大众，福愿对相寻，皆由三业庄严行人，因诸苦报相与计之，是众苦之本，宜因勇猛挫而灭之。灭苦之要，唯有忏悔，故今称叹十二见儿，一不作罪，二能忏悔。大众今日将欲忏悔，当竭其心，整肃其容，内怀惭愧，悲怅于外。其二种心则无罪不灭。何者二种心？一惭二愧。惭者惭天，愧者愧人。惭者自能忏悔灭诸怨怼，愧者能教他人解诸劫福。惭者能作众善，愧者能见随喜。惭者内自羞耻，愧者发怒向人。以是二法能令行人得无碍乐。相与今日起大惭愧，作大忏悔，至心求哀，死生六道何以故耳？今言一切众生皆是亲缘，或今为父母，或今为师长，乃至今为兄弟姐妹，一切皆然。良由堕无明网，不复相知。既不相知，多起触恼，以触恼故，怨怼无穷。大众今日觉悟此意，至诚恳测，苦切用心，必令一念感十方佛，一拜断除无量怨怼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重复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定义佛，南无无量行佛，南无明照佛，南无宝相佛，南无断疑佛，南无善明佛，南无不虚不佛，南无觉悟佛，南无华相佛，南无山主王佛，南无大威德佛，南无遍见佛，南无无量明佛，南无宝天佛，南无注意佛，南无满意佛，南无上赞佛，南无无忧佛，南无无垢佛，南无梵天佛，南无华明佛，南无生差别佛，南无法明佛，南无净见佛，南无德净佛，南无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普贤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仰愿三宝同加摄受，令众等所忏除灭，所悔清净。又愿今日同忏悔者，从今日去乃至菩提，一切怨怼皆得解脱，
一切众苦毕竟消灭，皆悉烦恼永得清净，常慈四趣自在受身，亲视诸佛念奉尊祭，六度四等无不备行，具四辩才得佛实力，向好延伸神通无碍，入金刚心成等正觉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五，四生往返六道回旋，皆由冤对暗相传，冤障佛哀怜，解释冤牵，万祸纵悠然。南无南圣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南圣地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南圣地菩萨摩诃萨。初忏：妙相巍巍，立中天之槁日，慈风荡荡，震大地之春雷，洒甘露于晨星，灌醍醐于沙界，有求皆应，无愿不从，如来说无眼之光明，融会作五时之佛事。上来奉为求忏众等修从慈悲道场忏法金刚第五卷，礼诵云州，功勋将毕，集五德之高流，沾五天之妙相，燃五分之真香，点五方之汇聚，祭赞一音，花杯五色，共转聊为情线，礼佛孝于魁清，坐观诵经，殊功益德，先生回向佛菩提，然后普慈周法界，出生疏利，奉为求忏众等忏未忏之罪垢及未及之圣因，福愿五蕴之云自空，五衰之相不现，五根五力而具足，五盖五脏以消融，八名五种之心花，持守五支之境界，现存眷属悉五福以贤真，过去宗亲得五名之成就，明末幽沉之泪苦轮习而共振菩提，愁愁直对之徒冤业解而同生善道，略略唯闻悔过，细细业果难除，一一养于资流，重重求于忏悔。梁皇忏五卷功德力，愿灭信人忤逆罪，清正菩萨难圣地，忏文举处醉花杯，解了冤忏了罪，消灾增福慧，龙华三会愿相逢，弥勒佛前亲受记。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。梁皇忏五卷已全周，回向四恩并三友，拜忏众等增福寿，愿将法水洗千由，南圣地菩萨唯愿哀纳受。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六，春仙蕊百草胜其青，插芽点出馨香喷，玉幽盏内雪花灰，赵州公案又重新，睡魔王能退几度黄昏阵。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。入忏。公文：觉皇释迦使六年之苦行，道果圆成，破六欲之天魔，神光闪烁，菩萨齐修于六度，为眷属之庄严，声闻正果于六通，作前后之围绕，受记则六合乾坤而震动，说法则六时花语以缤纷，妙德难思，恩光普备，愿垂哀悯，见此为臣。上来奉为求忏众等起见慈悲道场忏法自当第六卷，入坛缘起，香喷六珠，灯燃六天，六花飞六合之乾坤，六位公六天之干相，起手投诚，殷勤悔过，切念求忏众等，应从囊结
果敢今生随逐六根放逸，良由六世攀缘，谈六尘之幻化，造六趣之轮回，往修六念之正因，未圆六度之梵行，生生之内苦果无穷，世世之中妄缘不绝。今则心怀悔过，意结坚诚，敏六合之大德，修六度之忏文，凭六识之恳切，解六趣之牵由，仰叩觉皇，明勋加倍，大慈大悲悯众生，大喜大舍济寒士，向好光明以资言，众等至心归命礼，祈运慈悲道场忏法，一心归命三世诸佛。南无过去毗婆尸佛，南无湿气佛，南无毗舍浮佛，南无拘留孙佛，南无拘那含牟尼佛，南无迦摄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当来弥勒尊佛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六，解愿释劫第九之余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先向四生六道忏生恶业。今言有生则苦生，无生则苦灭，而此生者众苦之本，三途俱报，皆由生得。未见他作我受，我作他受，自作其因，自受其果。若一夜成，罪无边际，何况终生所起恶业。今为之有我生，不知有他生；为之有我苦，不知有他苦；为之我求安乐，不知他亦求安乐。以愚痴故，其彼我心生怨亲想，所以怨对骗于六道。若不解结于六道中，何时免离？从结至结，岂不痛哉？相与今日，岂有猛心生大惭愧，作大忏悔，必使一念感十方佛，一拜断除无量怨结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月面佛，南无宝灯佛，南无宝相佛，南无少明佛，南无座明佛，南无无量音佛，南无维兰佛，南无狮子身佛，南无明义佛，南无无能胜佛，南无功德品佛，南无月相佛，南无得势佛，南无无边行佛，南无开花佛，南无尽垢佛，南无见一切义佛，南无永力佛，南无富足佛，南无福德佛，南无随时佛，南无广义佛，南无功德尽佛，南无善极灭佛，南无财天佛，南无庆应佛，南无大势至菩萨，南无常精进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愿以佛力、法力、诸菩萨力、一切贤圣力，令四生六道一切众愿同到道场，各个忏谢心念口言，作如是说：众等从无始无明住地以来，至于今日，以生恶业因缘，或于天道、人道起诸怨结，或于阿修罗道、地狱道起诸怨结，或于恶鬼道、畜生道起诸怨结，愿以佛力、法力、诸菩萨力、一切贤圣力，令四生六道三世众愿，若对非对，若轻若重，以今忏悔所忏除灭，所悔清净，三界苦果永不复受，在所深处常值诸佛。又复今日同忏悔者，从无始生死以来，至于今日，以生恶业因缘，于恶道中被起怨结，或以嗔恚，或以贪爱，或以愚痴，从三毒根造十二行，
好沙前。